是不是没地没什么好看的嘛？那就转转个地看看。大飞不知道开开哪去拍了。我以为。他们开着开着，你干嘛？这无耻的逼哥！等一下，刚刚干什么？好，无耻这是。他挺滑呀，滑的不好。都过了过了。戴维他们俩开着开着，我都傻了，我一说话你就给我傻了。来来来。来，我是一个专业的演员，滚，专业的，滚，要不你们老是偷看、啊。这个说话，来，等一下。我是演默剧的。对，我默不了，真的。你他妈个屌！你说大飞跟他俩看着看着船，突然发现两边是翠绿的草坪，然后蔚蓝的天空。你说到时候妈的，就发现自己开到天堂上去了。